我们上周啊去那个安定赛车场试车，那我们做2台就是 TSR 的7期的 SR 125A 组的引擎，就阿迪亚跟黄浩的嘛。那阿迪亚的后来调整完之后，他都觉得车很正常。然后呢，黄浩的车他一直觉得有一个异音存在。那我们在旁边听，其实它靠我们也蛮近的，就是听起来就是好像有声音，又好像没有。对，所以我觉得还是不放心，所以我们等一下就再插一次，看看到底谜一样之声音到底从哪边来的。OK， 看起来燃烧也漂亮啊，就不要了。A 组就是比较浪费，用过一次就不要了，也没内充啊，都没有啊，好好的啊，没有充啊，也没有过度爆震的现象啊，很好啊，都没有敲缸的现象啊。看起来都蛮正常的，把垫片都换掉，稍微整理一下。OK， 我们刚才把它分解掉了。那其实原则上，我刚刚这样子大致上查看一下，我是觉得没什么太大的问题，那也不觉得会有其他异音发生。那唯独有可能的一个问题，可能是在我们这个就是级别里，我们从162的排量升级到178cc 以下的排量，那这时候我们那个气门弹簧的硬度可能会不够硬啊。那时候我判断我是觉得还是可能不需要更换，对，所以我就保持原本162的气门弹簧。那有可能在急加速的过程中，所以导致那个气门弹簧可能来不及跟上，然后导致气门摇动所产生的异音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我们来换一下更硬的气门弹簧，然后看这次我们去赛车场测试的结果会是如何。OK， 我们刚刚把这个气门弹簧给拆下来了。然后呢，之前我们选用的应该是 2.8 的线径。那这个谜之声音呢，我觉得就是个谜，所以呢，那我们干脆也就升级一个比较硬一点的气门弹簧，看这个谜之声音是不是就解开谜底。OK， 那我们换一个 2.9。OK， 2.9。原本的是 2.8， 然后呢，剩下的规格啊、圈数啊都是一样的，长度也是一样，对，所以它的硬度就是2.5的线径在提升，就这样而已。我刚才已经稍微检查过一下所有的状况，那一定会有观众会觉得说，到底要检查哪里？其实我们主要会有车辆会有异音或状况的话，其实都是爆震的问题。那爆震来讲的话，它就是会有活塞会就是不正常的行走嘛，它上下行走的时候会不正常，会有上下摇摆的情形。那产生摇摆的情形的话，它就有敲缸声。OK， 那产生敲缸声的时候，它的活塞群上下这2个群侧 ，OK， 它就会跟气缸壁的内侧做撞击，那就会有刮痕。那我们就去检查刮痕的情形是否是合理的或是能接受的，对。那或是我们检查活塞环的那个间隙，因为正常来讲，我们这是 0.8 的活塞环，那你就去量活塞环的沟，看活塞有没有变形，那个活塞环的沟，那就是 0.8， 大概0.1而已吧，就是0.81左右。那我刚才量了一下，也大概都没有问题，那所以我才会判断比较有可能的是气门弹簧。OK， 今天我们要来换那个
Walker Racing 的轮框。当初啊，Walker Racing 老板问我说要什么配色啊，我跟他说吼，就是怎么配色我觉得都不帅，我觉得要帅就是要那个最近很流行的华台风，有没有？黑红配，有没有？车不快没有关系，人不帅没有关系，但是车一定要帅。进得去吗？可以再高一点吗？老板拉马力拉到一半，惊觉呼吸困难，才发现排气管棉阻塞了涡轮叶片。有拿那个梯子？要再高一点，那这样不够高。那你那么暗呐？为什么里面没有设计一个灯呢？哟，可以哦。搞定了。哦，搞定。我好久没上来了，应该有个3年吧，3年不止哦。我5年没上来过哎。所以我们要爬进来，到这个这么小的空间，然后清那个涡轮叶片，因为它会吸到那个排气管的那个棉屑。对吗？你看，这怎么会有风？差不多有1/3都被堵住了。你看那个涡轮机，来看看涡轮机里面，从排气管那边吸哈，吸到多少脏东西哈？这都是排气管的棉屑，哦，非常的多。等一下我们要把这边清干净，哦，这样子，然后把它清到，就是叶片的有叶片出来这样。难怪刚刚我们里面都没有空气啊！想说气排出去就不弄了，因为真的很讨厌上来啊！看，可以了，搞定了。够累的。哎，我脚在哪里？再一点，再来，快到，2公分。啊，我有撑住啊。哦，好黑。那你看，哦，后面。